这是我的爸爸肯杰穆拉提热玛扎，是一位普通的农民。我还有一个姐姐和一个小妹妹。我们一家生活在塔城市阿卜杜拉乡库吉拜南村。现在家里经营着一家小商店，每天爸爸除了打理店里的生意，还会打芒、喂牛。村里的叔叔阿姨需要拌草料也会来找他，用机器加工饲料。农忙季节还会开上拖拉机跑运输拉货，一家人生活的可充实了。以前家里比较困难，如今通过村里的帮助和爸爸点点滴滴的努力，全家也过上了更好的生活。这个卡里面爸爸给你们孙子呢，每一年村上打的补贴，你们长大了可以给你们花。平时爸爸不光照顾着我叔叔的生活，还帮助着村上有困难的人家。我将这些都看在眼里，心里非常自豪，同时也领悟到，把每一件简单的事做好就是不简单，把每一件平凡的事做好就是不平凡。我现在上5年级了，受到爸爸的影响，也有了自己的梦想，那就是将来做一名医生，像父亲照顾家人和朋友一样，去帮助更多的人，将父亲的勤劳、善良、热心传承下去。